干细胞的治疗作用机制，干细胞的归巢与分化。夕阳西下，凤凰飞落到梧桐树上，因为那里有凤凰的巢穴，这叫归巢。人们很早就发现淋巴细胞有归巢现象，近年来发现干细胞也有归巢现象。移植到体内的干细胞也需要迁徙到它的工作场所，即靶组织器官，去发挥作用。那么干细胞归巢是怎样发生的呢？原来组织器官受损后会释放炎性因子，可与干细胞表面的趋化因子相结合，从而诱导干细胞从血管进入组织，向损伤部位迁徙定植。干细胞移植与化学类药物作用方式最大的不同是，化学药物的使用一般是相同的成分、固定的剂量，而干细胞移植归巢后会在该组织器官特定微环境刺激下诱导分化为受体所需要的受损组织细胞，经分裂增殖后对损伤的组织器官进行修复和重建，从根本上达到疾病治疗的目的。